惊蛰聊历史。今天我们来聊中国历史上最著名的战役之一——淝水之战。如果你对中国历史稍有了解，就很可能听说过这个名字。而且这场战役还诞生了两个著名的成语：风声鹤唳，草木皆兵。这里就来聊聊它的来龙去脉。我们关注的重点不仅仅是这场战役本身，还包括了它背后的历史与人物。首先来看一下淝水之战的背景。参与淝水之战对决的是两大阵营：东晋与前秦。注意，这里的东和前都是后人加上去的，是为了方便和其他一些叫做晋和秦的政权区分开。对于当时的人们来说，他们就叫晋和秦。淝水之战是一场大战，牵涉人物众多，但最关键的主角是这么几位：东晋方面是谢安、谢玄，前秦则是苻坚、苻融。插播一下，关于苻坚的姓，有人认为应该读蒲，因为他的祖上姓蒲，是氐族的一个酋长。后来到了16国时代，北方大乱，他的祖父蒲洪趁乱举事。据说当时有一句谶言：草妇因亡。蒲洪为了显得自己是天命所归，所以把自己的姓改了个字。综上所述，我们认为读苻坚或者蒲坚都是可以的。本节目还是按照现代习惯读作苻坚。回到正题，谢安、谢玄是叔侄的关系，苻坚、苻融则是兄弟关系，可以说是上阵亲兄弟，打虎父子兵。首先来看看谢安、谢玄，他们代表了东晋一个著名的门阀陈郡谢氏。上期节目讲过，所谓门阀就是身居高位要职的士族大户，门阀掌握了东晋的实权，而且在同一时期往往有多个门阀联合执政，他们之间也会明争暗斗。但正是这种争斗使得东晋的权力格局形成了一种相对的平衡，代表皇室的司马家族不至于被早早踢出局。但是后来有一位权臣的崛起打破了这种平衡，他就是黄温。客观地说，黄温是比较有才能的一个人，曾经消灭了成汉，收复了蜀地，为东晋立有大功。但黄温的野心也很大，等到他掌握了军政大权，就开始有不臣之心了。他为了树立自己的绝对权威，废掉了东晋皇帝司马懿，另立了傀儡皇帝司马昱。司马懿在位没几天就病死了，黄温一度想要登上皇帝宝座，但是他的计划最终没能得逞。为什么会这样？一个重要原因在于门阀的坚决反对。反对派中最重要的是陈郡谢氏和太原王氏，他们的代表人物分别是谢安和王坦之，这都是朝中重臣。说到谢安，可以说是大器晚成。虽然他出身贵族，又享有大名，但是直到40多岁的时候才出来做官，而且他一开始做的是黄温的司马，也就是黄温的军事助理。后来谢安当到了吏部尚书、中护军，成了皇帝身边最重要的大臣之一。司马懿临死时，他在给黄温的遗诏中说：少子可辅者辅之，如不可，君子取之。他认为反正我这个皇帝也是你的傀儡，你如果真的想要皇位就拿去吧。但是这样的做法遭到了谢王等人的反对，最后把诏书改成了让黄温做晋朝的诸葛亮。黄温本来期待司马懿直接上位给自己，所以他对这份诏书很不满意。司马懿死后，黄温带领大军入朝，召见文武百官。当时有传言他准备杀掉谢安、王坦之，自己当皇帝。4月谢王去见他的时候非常紧张，尤其是王坦之汗流浃背，手板都拿到了。谢安比较镇静，对黄温说：我听说有道的诸侯都是守在四方，您哪用得着在墙后边藏人呢？黄温笑了，他说：我是不得不这么做啊。黄温行事比较谨慎，他看到谢安等人态度比较坚决，也就没有执行篡位计划。当然过了几个月，黄温就病死了，否则东晋的国祚是否会提前结束还很难说。为什么王谢等人甘冒风险反对黄温当皇帝呢？原因并不复杂，门阀需要的是形式上的而不是实际的皇帝。如果黄温当上了皇帝，门阀家族的好日子恐怕就要到头了。说完谢安，再来说谢玄。谢玄是谢安的侄子，最初也是黄温的部下，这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现象。这一阶段西夏的人大部分都是从黄温的手下做起，当然也是由于这是黄温权倾天下的原因。后来谢玄被谢安举荐当了兖州刺史、广陵相，又因为立有战功兼任了徐州刺史。这里需要做点背景说明，东晋的军事力量基本上都掌握在地方军政长官的手中。东晋依靠长江天险进行防守，它的地方势力可以看作上下游的关系，上游有荆州、江州，下游有徐州、扬州。谢玄当刺史的时候，黄温已经死掉了，荆州、江州掌握在黄温的弟弟桓冲手里，这也是当时一位著名的人物。谢玄出镇地方之后，干的最重要一件事是组建或者说重组北府兵。北府兵在历史上大名鼎鼎，它是怎么来的呢？首先，北府是指东晋时徐州、兖州刺史所设置的军府，也就是这两州刺史办公的地方。因为徐州、兖州位于东晋版图的北方，所以称为北府。北府的所在地最初是广陵，后来又搬到了京口，京口位于今天的镇江。东晋后期北府将领主要驻守京口，于是北府又成了京口的代名词。
所以所谓北府兵就是指从广陵、京口一带招募并且驻扎于此的军队。广义上说，北府兵在谢玄之前就已经存在了，但今天人们提到的主要还是指谢玄重建的这支新军。为什么要重组北府兵呢？一方面是因为战争导致的兵源减损流失，另一方面则在于东晋军队具有半私人的性质，军队往往和统兵的刺史、都督有很深的依附关系。尤其这块地方不久之前还处于桓氏家族的控制之下，所以谢玄想要通过重组北府兵，掌握一支可靠又具备战斗力的军队，根本目的则是为了维系谢氏家族在东晋门阀政治中的地位，与觊觎皇权的其他门阀，尤其是桓氏家族进行对抗，同时也是为了应对前秦不断加大的军事压力，为即将爆发的南北冲突做准备。接下来再看看北府兵的来源。当时的广陵、京口一带临近少数民族统治的北方，有很多从北方来的流民。流民顾名思义就是失去家园、流离失所的人。这些流民在北方经历了多年的战乱，其中不少人具备战斗经验，所以战斗力有保证。而且流民深受北方战乱之苦，往往具有强烈的民族情绪和战斗意志。以上两大优势使得流民成了组建新军最好的兵力来源。而且北府兵的组建不仅仅是招兵，更重要是招将。看下面这段记载：玄多木敬勇，老知与东淮何谦、琅琊诸葛侃、乐安高恒、东平刘轨、西河田洛及晋陵孙武忠等以项目应选。因为这些将领比较勇猛，都得以入选了。而且这些将领很可能本来就有自己的人马，是带兵投靠，可以说他们对于北府兵具有入股的性质。北府兵组建完成后，成了东晋最精锐的一支部队，在淝水之战以及后来平定桓玄之乱中都发挥了关键作用。但是成也萧何，败也萧何，几十年后，刘裕对东晋取而代之，也是依靠了北府兵，这就是后话了。做完东晋的背景介绍，接下来再来讲前秦的情况。首先要讲苻坚这个人。苻坚是前秦第3位皇帝，他在357年19岁的时候就继位了。但是注意，他的继位不是正常的继位，他杀掉了自己的堂哥苻生，自立为帝。当然按照史书的记载，他这么做是为民除暴，大义灭亲。为什么这么说呢？来看看关于苻生的记载。据说苻生这个人非常勇猛，能够力举千军，手割猛兽。桓温曾经讨伐前秦，在战场上苻生单枪匹马杀入东晋军中，杀了10几个人。但是苻生有一个生理缺陷，他生下来就瞎了一只眼，是个独眼龙。没想到这个缺陷后来反而为他带来了幸运，因为原来的太子他的哥哥苻长死于秦晋交战，他的父亲苻坚相信了一句3阳5眼的谶言，把他定为了接班人。当然这句话也可能就是苻生或者苻坚自编自导的。苻坚死后，苻生当上了皇帝。据说他有2大爱好，杀人与喝酒，常常一言不合就大开杀戒。苻生在位只有2年时间，就把父亲留给自己的8位辅政大臣一个不漏全杀掉了。而且他觐见朝臣时也让手下全副武装，还准备好锤、钳、锯凿全套工具，随时准备对这些大臣大刑伺候。有一次开宴会，他让尚书去劝酒，结果发现尚书没有把所有人都灌倒，于是一剑要了尚书的性命。除此之外，他还杀了自己的皇后、舅舅，气死了自己的亲妈。总之，你能想象到不能想象到的坏事，他差不多全干了。但是对于苻生的评价，后人也提出了一些疑问：他真有这么坏吗？首先需要说明的是，苻生的滥杀不是毫无来由的。在苻坚病重时，曾经发生了一次叛乱，苻坚的侄子苻坚以为苻坚死了，想要带兵杀掉苻生，自己当皇帝。谁知道苻坚多活了几天，苻坚的计划被挫败了。后来苻坚临死时也交代苻生，这些掌权的大臣谁不听你的话，就把谁杀掉。苻生后来的种种作为和苻坚的前车之鉴以及老爹的谆谆教导是分不开关系的。另外，关于苻生的记录有没有可能是苻坚后来修改的？可以看苻坚的一件事迹。苻坚的父亲死得比较早，他的母亲找了个情人将军李威，这件事被史官记录了下来。等到苻坚当上了皇帝，看到了这段记录，他很生气，把书烧了，还要追究史官的责任。幸好当时记录的史官已经死了，这件事才得以不了了之。从这样一件事可以看出，苻坚对于个人的名声是非常在意的。那么对于自己继位过程的描述，他肯定会更加重视。而要证明自己继位的合法性，最简单有效的方法就是把苻生彻底的抹黑。除了苻坚有可能影响了苻生的历史形象，另外还要看晋书的编纂过程。晋书是流传至今的记载西晋和东晋16国历史的史书，它是官方出品，由唐太宗李世民下令编写。李世民对晋书非常重视，还在其中一些篇章写了自己的评论。如果对比李世民和苻坚，你会发现二人的继位过程有一些相似之处，都是通过政变登上了皇位。而且晋书总编房玄龄也深度参与了玄武门之变。既然如此，编写晋书的时候选择性的采纳一些对苻坚有利、苻生不利的材料，也是完全有可能的。当然说了这么多，我们并不是想给苻生方案，因为真实历史中的苻生已经不可考了。他很可能不是什么好人，也很可能确实是个暴君，
但他是不是就像史书中描写的那样十恶不赦，坏得那么出类拔萃呢？那也未必。回到苻坚，不管他是如何当上皇帝的，他确实是一位有雄心壮志的君王，也取得了很大的成就。内政方面，他重用了王猛、权益、邓羌、张豪等一批有才能的文臣武将，打击了低族豪强，同时鼓励农业生产，禁止奢靡之风，还大力兴办学校，提倡儒学。尤其他改变了前后赵以及穰卫时期的民族高压甚至仇杀政策。他有一句名言：混六合以一家。他的理想就是不分彼此，胡汉一家。如果苻坚是一位现代政治家，他会说，在大秦的国土上没有汉人，也没有狄人、鲜卑人、羌人，只有秦人。当然和今天的政客语言一样，他说得很好，实际做得怎么样，能不能做到是另外一回事。后面还会讲到。军事方面，公元370年，前秦灭掉了北方劲敌鲜卑慕容氏的前燕政权。373年，从东晋手上夺取了益州，也就是今天的四川。376年，灭掉北魏的前身鲜卑拓跋氏创建的代国，以及汉人创建的前凉，统一了整个北方。这是西晋灭亡之后北方的首次统一，这在当时绝对是一个了不起的功绩。但是随着一步步走上人生巅峰，苻坚也开始有了一些变化，比如开始追求享受，搞一些奢侈品。当然对于一个君王，这些不算什么大毛病，但是苻坚骄傲自大的心理也与日俱增。公元383年的淝水之战就是在这种背景下发生的。开战之前，苻坚把这场战役看作晋灭吴之战，从形式上看确实很像，前秦和东晋的对比关系很像当年的西晋和东吴，但战争结果更像曹操的赤壁之战。北方政权雄心勃勃，想要一统天下，结果换得惨败而归。为什么会这样呢？原因很多。首先讲一下前秦帝国内部的隐患。第一点，前秦内部叛乱不断。淝水之战前的叛乱主要由前秦宗室发起，在公元365至368年发生了武功之乱，五位王公先后举兵造反，其中4个是苻生的弟弟，一个是苻坚的弟弟。后来到380年又发生了苻仲、苻洛兄弟的叛乱，这2个人是苻坚的堂兄弟。比较奇葩的是，苻仲在2年前就图谋叛乱，苻坚赦免了他，而且不久之后又被启用了。用曹操的话说，苻坚的做法就是慕虚名而处实祸。同时注意这个时间，380年距离淝水之战发生的383年只有3年时间，也就是说，到了前秦想要发动灭晋之战的前夕，国内仍然不太平，也可以说明前秦统治阶层内部仍然矛盾重重，前秦政权远没有达到长治久安的程度。第二点，前秦帝国的民族问题错综复杂，暗流涌动。实际上，西晋灭亡以来，北方各民族势力风起云涌。虽然前秦统一了北方，但是为时尚短，各民族之间仍然是壁垒分明。尤其鲜卑和羌族人多势众，蠢蠢欲动。而且苻坚的民族政策也存在很大问题，他积极拉拢各民族的上层人物，重用其他少数民族的降王叛将，比如慕容垂、姚苌、慕容伟等人。这些人是被他灭掉国家的君主或者重臣，他们之所以会加入前秦，要么是因为战败投降，要么是内讧叛逃，总之就是为形势所迫，不得已而为。很难说他们会对前秦有多少忠心，但是苻坚不管这些，他对这些人委以重任，让他们带兵出征或者镇守一方。同时苻坚将大量少数民族迁徙到首都长安一带，然后将氐族人迁徙到新征服地区。要知道氐族人本来就不多，这么做的结果是帝国核心区域氐族实力大为减弱，而其他少数民族实力大大增强。可以说苻坚一系列激进的民族政策为前秦的灭亡埋下了伏笔。第三点，苻坚本人的性格弱点。前面提过，苻坚这个人非常在意自己的名声，他具有强烈的帝王虚荣心，可以用2个成语形容他：沽名钓誉，好大喜功。他是一个有着强烈表演欲望的戏精式政治人物。这么说并不是给他乱扣帽子，可以回到他继位之初发生的一件事。苻坚有一个哥哥叫做苻法，是和他一起发动政变推翻苻生的重要人物。政变成功后，苻坚曾经装模作样的要把皇位让给苻法，但是苻法是庶子，在家族中的地位比不上嫡长子苻坚，自然不敢和他争皇位。后来据说苻坚的母亲苟太后看到苻法极有才能，又很得人心，害怕会发生变乱，于是就赐死了苻法。而且在苻法死前，苻坚还去和自己的好大哥诀别。史书上说苻坚痛哭呕血，他是多么伤心难过啊！如果这段记载不是编造的，除了说苻坚是一个好演员，还能说什么呢？另外，苻坚在执行民族政策时，其实也并非完全言行一致。他一边大力宣扬仁义道德，四海一家，重用各少数民族首领，另一边又宠幸或者说霸占了前燕贵族慕容垂的夫人以及慕容冲姐弟。苻坚这种又当又立的行为也给自己挖下了大坑。后来慕容垂、慕容冲都成了推翻前秦的主力。回到淝水之战，开战之前，苻坚昭告天下，说我拿下晋朝以后，要让晋朝皇帝当我的尚书左仆射，西安当吏部尚书，桓冲当侍中。
他提前安排好了东晋君臣的职位，这是怎样一种心理呢？实际上有2层含义，一来说明天下所有人都要为我效力，哪怕曾经是皇帝，所以我是皇帝中的皇帝，至高无上。另外也证明了自己宽宏大量，既往不咎，是一个圣君民主。接下来看看前秦出兵的决策过程。当时苻坚身边的绝大部分人都是持反对意见的，为了达到劝谏或者说贺阻的效果，有大臣提出一条重要意见：天象不利，日月星辰提示现在不是讨伐晋朝的时候。当然这是一种迷信的说法。苻坚是怎样回答的呢？他说当年周武王伐纣也是天象不利，最后不还是成功了吗？现在我的人马这么多，马边都能把长江给堵了，打个东晋还不是小菜一碟。除了大臣表示反对，王公贵族们也不支持苻坚的伐晋计划。其中一个有代表性的人物是他的弟弟苻融。苻融提出了不可伐晋的3点原因，第一个还是天象，第二个晋朝君主英明，大臣用命，是一个强大的对手，第3个可能是最重要的原因，咱们年年发动战争，兵疲将倦，大家都不想打仗了。接下来苻融又说，我担心的还不止这些，现在到处都是鲜卑、羌、羯，如果发动举国之兵去打晋朝，恐怕不仅仅是徒劳无功的问题，还会有更大的乱子等着我们。苻融已经说的比较全面了，但苻坚对这类意见一概不听。最后大臣们没有办法了，他们又发动了一个人来当说客，这个人就是道安。道安是当时的高僧，深受苻坚的信任与推崇。他对苻坚说，苟闻德足以怀远，可不凡寸兵而坐兵100越，也就是通过软实力一样可以达到目的，不需要发动战争。苻坚回答，非为地不广，人不足也，但思混以六合，以济苍生。这段话可以看作苻坚解释自己坚持发动灭晋之战的原因。他说，我并不是贪心不足，我的地盘确实够大了，臣民也够多了，但是我想统一天下，拯救苍生，这是我的使命。从这里可以看出2点，第一个，秦始皇大一统观念对后人的影响。虽然苻坚是少数民族，但他深受汉文化的影响，他相信天下必须要大一统。另外苻坚深信自己是天命所归，是老百姓的大救星，所以统一天下的责任在我身上，这可以说是帝王虚荣心的又一表现。当然前秦朝廷中也并不是只有反对声音，还是有人坚定支持苻坚的，比如慕容垂。慕容垂是前燕王族，号称16国时代的不败战神，也是淝水之战后发动叛乱推翻前秦的主力，这是后话。为什么慕容垂要支持苻坚伐晋呢？那是因为他有自己的小算盘，不论这场战争结果如何，他都可以稳赚不赔。如果苻坚取得了成功，他肯定会得到重赏；如果苻坚失败了呢？那更好，他不就可以趁乱举事，浑水摸鱼了吗？虽说支持吹捧你的未必是真心为了你好，也可能是想把你推到悬崖边，等着你自己掉下去。接下来看淝水之战的过程，首先是常规项目，双方的兵力对比。前秦方面按苻坚的说法，可以发动的军队有97万，凑个整数大概100万，这也是人们说前秦有100万之众的原因。那么实际出征的时候又有多少人呢？史书上记载，戎卒60余万，骑27万，前后千里，旗鼓相望。如果把60余万加上27万，差不多就是90万。另外有一种观点，骑27万是包含在戎卒60余万中的。不管是90万还是60万，人马都是很多的。但是要注意，虽然前秦发动的军队声势浩大，但是并未全部抵达战场，实际参加淝水之战的没有这么多人。真正抵达前线的是苻融率领的30万部队，而且前秦军队还有一部分需要分兵荆州方向。因为前面讲过，东晋的军事力量根据长江流向可以分为上游和下游，这时上游荆州掌握在桓冲手里，而下游则在谢玄手里。淝水之战发生在长江下游谢玄这个方向，但是桓冲手里也有10万大军，前秦不可能不考虑这部分人马的威胁，所以淝水战场的前秦军队大概在20余万。至于东晋这边，军队人数是比较清晰的，大概是8万5千人，其中北府兵有5万人。可以说北府兵是东晋方面参加淝水之战的主力，但并不是全部。另外还有3万5千是朝廷派出的援兵。秦晋交兵之后，东晋这边有一个叫胡兵的将军与苻融对峙，他派出使者给晋军主帅谢石带话，说我这里的粮食快吃完了，恐怕等不到大部队来了。结果使者被秦军截获，苻融得到这个消息，又派人通知苻坚，他说东晋部队人数很少，我们要赶快进军，把他们拿下，要不然他们就跑了。于是本来在项城的苻坚丢下了还在集结中的大部队，亲自率领8000骑兵赶到了淝水前线，也就是今天的安徽寿县一带。苻坚抵达前线，还带来了淝水之战中一个关键人物朱旭。朱旭本来是桓冲的部下，以前是东晋的凉州刺史，镇守襄阳。在淝水之战前几年，前秦攻占了襄阳，俘虏了朱旭。说句题外话，朱旭以少敌多，守了差不多1年。后来因为他的部下李伯户暗中投降了前秦，和前秦里应外合，秦军才能攻破襄阳。
结果朱旭被任命为度支尚书，相当于财政部长。李伯户则被苻坚杀掉了，因为苻坚认为他不忠不义。不管苻坚这么做的出发点是什么，他一定没有考虑一个现实的结果。榜样的力量是无穷的，朱李二人的遭遇摆在那里，以后东晋的文臣武将谁还敢提前投降呢？等到淝水之战，苻坚派出朱旭充当说客，想要劝降晋军主帅谢石。朱旭表面上是说客，但其实他一直身在曹营心在汉。他偷偷对谢石说，应该趁着前秦军队还没有集结完毕，速战速决。有了这样的情报，东晋方面的战略战术就比较明确了。接下来就是淝水战役中2场大规模的战斗。第一场是洛涧之战，北府兵大将刘牢之率领5000精兵夜袭驻守洛涧的秦将梁成，斩杀了梁成以及他手下的15000人。要知道梁成一共有5万人马，所以这是一场经典的以少胜多的战斗，11比10的大胜。接下来第2场就是发生在淝水的战斗。淝水是淮河的一条支流，双方隔着淝水列阵。西玄派人对芙蓉说，你们远道而来，像这样布阵是准备打持久战吗？不如你们往后退一点，等我们渡过河再打，不是很爽快吗？前线的将领们认为我们人多，守在这里不让他们过来是万全之策，但是苻坚认为我们就后退一点，等他们渡河到一半的时候发起攻击，没有不胜的道理。芙蓉也认为这个主意很好，就开始指挥部队后撤。这时关键人物朱旭又登场了，他在秦军后方大喊，秦军败了，结果引发了连锁反应，秦军纷纷撤退，根本停不下来。东晋这边西玄等人马上指挥大军发起攻击，芙蓉想要阻止部队后退，但是战马倒了，他也死于乱军之中。前秦大败，苻坚只身逃了出去。可以说淝水之战还没有开始就结束了。这里需要分析一下淝水之战胜负的原因。孙子兵法谋攻篇里面说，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因为朱旭的存在，东晋对前秦的战场情况是比较了解的，但是前秦方面以苻坚为首，都是既不知己也不知彼。他不知道自己内部存在哪些问题，也不知道对方的部署和优势，而且双方准备工作的完成度是不同的。东晋已经完成了北府兵的组建，这是当时最精锐的部队，不仅战斗力超过了一般的晋军，也超过了秦军。同时东晋援军也都抵达了前线，而前秦虽然号称100万大军，实际抵达前线的只有20余万，经过洛涧之战可能只剩下了10几万。更重要一点，这些部队很可能是临时拼凑在一起的，缺乏组织和默契，之所以会一退不可收拾，这也是其中原因之一。可以把淝水之战与当年晋伐吴之战做个对比。在晋伐吴之战中，晋军是6路出击，水陆并进，最后由王浚从益州顺流而下，攻克了建业。而前秦伐晋只有1路大军，也没有水军支援，说明秦军的准备工作是非常不充分的。前秦失败的2位主要责任人是苻坚与芙蓉。苻坚主要是战略决策失误，芙蓉作为前线总指挥，则主要是战术层面的失误。当然归根结底，这个锅还是要由苻坚来背，毕竟芙蓉曾经劝谏过他不要伐晋啊。另外要讲一下军队战斗力与战斗意志的问题。军队可以分为3种形态，第一种是既有战斗力又有战斗意志，第二种是有战斗力无战斗意志，第3种是无战斗力。东晋军队尤其是北府兵就是既有战斗力又有战斗意志，而前秦军队则大部分属于后两者，要么有战斗力无战斗意志，要么就是无战斗力。比如苻坚为什么不等待100万大军集结完毕再发动灭晋之战呢？因为所谓的100万大军大部分是抓壮丁而来，缺乏战斗力，最多只能作为打扫战场或者战后维持地方治安的预备军。他自己对此也是心知肚明。再看看芙蓉率领的部队，假设这是有战斗力和战斗经验的部队，但这时也普遍缺乏战斗意志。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芙蓉自己也说过，前秦打仗太频繁了，从370年灭前燕到383年淝水之战，基本上每年或者隔1年就要发动大规模的战争，到这时将士已经有了严重的战争疲劳。有句名言，一将功成万骨枯。对于绝大部分的士兵和下层武官，他们在战争中的风险和收益是不成比例的。可以做一个类比，假设某公司员工常年加班，但是老板豪情万丈，还时不时给员工打鸡血，员工表面上是服从的，实际上则是满肚子牢骚。因为在公司做大做强这一过程中，底层员工和老板得到的收益是完全不同的。同样的道理也可以适用于苻坚和他手下的将士。苻坚可以通过不断的战争一统天下，成为名留青史的圣明天子，而亲上战场的将士则随时可能送命或者残疾，除非足够幸运才能得到战后的赏赐。既然如此，谁还愿意10年如1日的去打仗呢？另外，洛涧之战中北府兵的强悍战斗力很可能在前秦军队中留下了阴影，使得他们畏惧与晋军交手。综合以上，缺乏战斗意志，厌战与畏战，就是前秦军队一退不可收，一触即溃的真实原因。除了以上几点直接原因，前秦失败还有2个深层原因。首先，此时前秦内部的民族差异与民族矛盾仍然非常突出，
比如鲜卑和羌族势力并未真心臣服。另外，前清政权中的汉人也普遍不愿意与东晋为敌。可以看一个案例：苻坚最信任重用的汉人大臣王猛，在他临死之前对苻坚说：“晋虽披露吴越，乃正所相承，亲人善邻，国之宝也。沉默之后，便不以晋为图。”意思是东晋是正统所在，我们的好邻居，不要打他的主意。王猛当到了丞相，总揽朝政，深受苻坚的知遇之恩。连这样一个人物都认为东晋是正统，不要去攻打他，可想而知，当时一般汉人心里会是怎样的想法。第二点就是我们一再提到的苻坚的性格问题。他确实是一个有理想的君王，但他不能正确认识理想与现实的关系。俗话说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四海一家不分夷狄的想法是好的，但在当时也是达不到的。民族融合需要较长时间，通过经济文化的交流、杂居、通婚等一系列途径逐步实现，不可能依靠强力一蹴而就。最后看一下淝水之战的后续。淝水之战后，谢安功高震主，受到朝廷的猜忌，他不得不出镇广陵来避祸。谢玄则率领北府兵进行了北伐，一度取得了很大的战果，但朝廷对他同样是不放心的，很快把他撤了回来。淝水之战几年后，谢安、谢玄相继病死，北方又开始了新一轮的混战。以上事实说明，在东晋的门阀体制下，各大门阀以及朝廷之间的关系复杂而微妙，北伐很难取得实际成果。前清这边虽然苻坚讨回了北方，但他无力阻止帝国的崩溃，主要由鲜卑和羌人发起的叛乱风起云涌。2年之后，苻坚死于曾经的部下羌族首领姚苌之手。可以用一句话对他进行总结：天使与魔鬼只有一线之隔，从明君到昏君更没有不可逾越的鸿沟。16国中，苻坚的抱负和成就可以说是数一数二，但他的人生也被淝水之战分成了前后2个阶段。前一阶段的苻坚是一位雄主明君，后一阶段的苻坚则被胜利冲昏了头脑，一心想要成就不世的功业，却对存在的问题视而不见，以自己的想象代替现实，终于酿成了生死国灭的悲剧。今天节目就是这样，如果你觉得对你有所启发，欢迎关注、点赞、转发。谢谢收看，咱们下次再见。